由天外天数位有线电视、天外天教育基金会以及三重新住民中心共同合作的新故乡新印象影像创作营日前举办了成果发表。虽然上课的时间不算长，但是学员的作品多元又精彩，让指导老师相当的肯定。天外天数位有线电视为了推广第三台公用频道，特别办理了新故乡新印象影像创作营。在成果发表会上，新住民学员呈现了多元又精彩的作品。新住民基本上就是我们的家人一样啊，那他们有他们的情感，有他们的喜怒哀乐，有他们看台湾的自己的看法啊，所以如果能够利用公共频道，然后把他们的日常生活，或者是他跟我们在一起的点点滴滴，还有有些新住民他们也非常的专业，有他个人的专业，都能够记录下来，然后让更多的市民朋友看到，也可以增进我们对于新住民朋友更多的认识。来自香港的新住民卢秀满平时就喜欢到动物之家担任志工，他集结了过去拍的照片跟影片，以宣导认养为主题获得了第一名。因为我第一次用这个apps 去剪这个影片，很多都不太懂，那上了老师讲之后呢就明白了，也尝试了，拿到第一很开心啊。还有就还有些不明白的都问老师，他都可以帮我解决的，所以这两堂得益很多。这次获得第三名的印尼新住民陈优尼，透过跟拍女儿到大都会公园游玩得到老师的肯定，但是他认为如果时间更充裕应该可以做得更好。本来不会这个剪接，现在我可以，我会了那个一点点啦，因为最近也是刚好有我们有学那个，比较很忙啦，没有时间好好剪，因为我们在那个学保姆课，所以回家刚好赶快，然后有时间就赶快播上去给老师这样。哦，很开心，没有想到啦。我看那个其他的同学都也是都蛮好看的，我想说哦。完蛋了，我还没有做，我就是尽量一下这样。期盼未来有更多民众能和这一群新住民朋友一样，透过影像记录来传达想要诉说的故事，并且善用免费使用的第三公用频道，让更多人看到大家的作品。记者沈仲林景于三重采访报道。